本季转战台啤的小猪朱毅宗近况火烫，最近两战分别猛攻17和19分，总计彰化五场比赛平均达13.8分，用实际行动证明自己不只是苦攻型球员。所有的主力球员回来之后，那他们表现更好之后，那我可以退回我自己该做的角色，就是苦攻啊，然后防守的角色。那所以这几场他们就是受伤嘛，状况不好嘛，那当然我就必须要扛下这个角色了。此外，小猪在球队宿舍的室友周伯勋同样表现精彩，连同三号比赛13次罚球全数把握，他缔造了横跨7场连续23罚命中的惊奇表现，直到上周六才破功。本季累计25罚23中，命中率是吓死人的92%。一开始13罚都是连中，然后后来越投越罚越有信心啊，技术总是会中断的、啊，是没关系啊，是希望球队要赢球的。有趣的是，小猪刚在10月和爱情长跑的女友步入礼堂，周伯勋也预计在明年4月完成终身大事，看来结婚似乎会带来好运哦。我觉得应该是有那个就是结婚，人家说结婚前生家嘛，就是多一个责任，对、啊，应该会变重，希望可以打进。可以每年都打进季后，每年都打进冠军赛啊，然后可以拿冠军，这样可以奖金可以越来越多啊。周伯勋近期好表现，已经获得总教练严家华50000元激励奖金，接下来还要再接再厉存结婚基金。而他最近也利用空档时间拍摄婚纱照，西装笔挺，展现平常少见的成熟模样。从校内晋升准人夫，果然很不一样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